哎，大家好，我今天跟大家聊聊话题呢，是因为前两天呢，一个东北的一个应该是姐姐吧，她给我留了一封长信，写了好多段呢。她现在特别苦恼，也很烦躁。她就说，她是劝我说，我在视频里有时候吐槽胡歌，她就说你老公已经非常好了，比她老公要强很多了。她也跟我讲了一些她生活中的遇到的麻烦事儿。因为这个姐姐是很优秀的人，原来是在一个机构里边任高管，后来为了孩子呢，就到南方，江南鱼米之乡嘛，应该说一个大城市，我就不说在哪儿了啊，非常好的一个城市，然后在那生活，然后她老公在那找到工作，她现在呢就是在家里帮这个子女呀、看孩子、做家务，所以她每天情绪特别焦虑，她就感觉很生活很无望似的，所以我也是到了这个年龄了，我也能感觉到，也能理解这个姐姐的这个苦衷啊。原来是一个职场的很要强的一个女性，现在沦为家庭主妇，然后可能是夫妻两个到了这个年龄都是有点更年期症状，互相这个交流沟通上可能出现一些障碍，两个人可能基本也不怎么沟通，然后说起话来呢就会发生口角或者发生不愉快，所以这个姐姐现在情绪特别低落。我就赶紧我给他回了一下，我说等我这两天得空我聊一下这个话题啊。然后就这个呢，我就跟大家说一下，因为之前这陆陆续续的也有朋友跟我倾诉过，说家里这个夫妻关系啊，还有个这个子女关系这些方面的问题。我说我其实我感觉我就有点都受之有愧似的，这些姐姐都说我心态好，姐姐妹妹们啊。特别羡慕我说有一个这么好的家庭，然后跟孩子这个关系啊，跟这个老公的关系，就是把这个家处理得很好。哎呀，我是真是感觉有愧。有时候这样大家一说我，我觉得我好像以后更没有理由来跟猴哥挑剔似的。哎，其实我们两个吧，哎，那个谢谢大家啊，谢谢大家这么夸赞我。真的，我没有大家想象那么好。我也有生活中苦恼，有的时候可能也是心情烦躁的了不得。比如说像现在也是，现在猴哥不出去干活了，可能每天在家里两个人抬头不见低头见，低头不见抬头见的，就是磨蹭磨蹭的。有的时候也发生不愉快。我可能有时我在视频里吧，借着我说这个视频，我把我心里的有些郁气呢，可能还就是当众说出来，说他猴哥也不生气。其实背后我俩基本。不发生口角，也不发生争执。他这人特别犟，如果我要是抱怨一句，说你这个做的不对了，或者怎么样，他会很生气，很生气的，就说啊，我要是不出去干活，一天不出去干活，在家你就嫌我这个那个的，我就什么都不干就好了，反正就发很大火。我这样一想，我就想算了算了，有些时候我就自己也是就往下压呀。其实到我这个年龄，我也是更年期了。五十几岁了，我这个在婚姻里呢，我说我一直是压抑的状态的，所以身体可能会出现许多毛病。我有时候我很羡慕那些就是，你说是脾气暴躁还是怎么样，还是就是性格比较开朗、比较直率那种姐妹，人家一旦受到一丁点委屈，马上爆发出来，嘟噜嘟噜，可能就是吵出来、骂出来、说出来了，自己心里头一点不压抑，然后自己身体也状态好。我不是那种，我就是忍呐、压呀，就想小不忍则乱大谋，把这个家庭啊，为了这个家庭维系这个家庭安稳呐、和谐呀、哎呀，就委屈我自己吧。有时候就这样想，其实这种性格更不好，容易生病，所以我这个身体就经常出现一些毛病。然后我就找中医调理，喝点汤药啊，或者推拿呀、按摩呀，这些做做。然后或者是。有的时候呢，可能跟朋友什么倾诉一下，但是现在来讲，我觉得跟朋友们倾诉的机会也不多了。国内我一个特别好的朋友，他已经走了，那是我们俩以前交流最多的。然后这边有两个朋友呢，可是每天都在忙，我也不好把自己这个坏情绪再说出来，影响他们的生活。所以有的时候，今年呢，借助这个视频跟大家聊天呐、说话呀，然后猴哥也状态也好了很多。他这个状态比去年整个有一个大的飞跃，哎，所以这个我一定要感谢感谢，再次感谢大家啊！感谢大家收看，感谢大家这个关注我们，关注猴哥，也是给我们赞美，让我们心里头特别舒服。让猴哥就是他这个精神有了寄托吧，就是这样。然后再回到刚才话题上来，我们说就有的时候吧，可能这个。男人呢，或者女人呢，都有这种状态。有不说形容男嘛，说
形容男人说嘛，说是老婆都是人家的好，孩子是自家的好。所以这个有的时候姐妹们啊，可能也是说，你看人家老公多好多好，你看我家老公，可能这样一比较，总是拿自家人的自己配偶的短处是对着别人家的人男人或者女人的长处，这样一比，心里会很不舒服，很不舒服，会更失落。我有时候我就劝大家一句啊，咱们这样吧，为了自己，不是为了别人，为了自己心情好，为了自己心里没有怨气，咱们拿咱们自己家，我就拿猴哥的长处去比别人家老公的短处，哎，这样我心里就舒服了，啊，就开心了，有时候觉得还挺欣慰的。有的时候呢，可能是男同胞啊，你就拿你自己老婆的长处去比别人家老婆的短处吧，这样呢，你也会心里高兴的。其实人生活就这几十年就是这样，互相挑剔呀。你挑剔只会越来挑剔，越把自己心情搞坏。你就是说是，假设男人也好，女人也好，觉得这个配偶这样不好，那样不好，那你说你要是离婚了也行，离婚了你再找一个，可能还不如这个呢。你不说原装原配的，怎么也比半路的那要好一些吗？其实猴哥，我们俩以前也是发生矛盾。这些年我们俩的婚姻里头呢，我是始终处于弱势那一方，我感觉我受了很多很多委屈。他现在变好，就是变这样呢，也是感觉前些年有很多地方觉得亏欠我了。所以现在有的时候，我偶尔我也是，哎，嚣张一下，可能是嘴里头也说出几句话来，就是泄气解气的话，但是不能说多啊，偶尔一句两句可以。我这人呢，可能是。要是说了一句过分的话，不但伤损别人，自己心里会过意不去，然后后来又后悔呀，又内疚啊，又觉得很对不起人呐。所以现在我就感觉我就什么都不说了，哎呀，有气压下自己化解化解吧，就这样就过去了，就是这样过来的。然后还有一些朋友以前也说过，说你看家里这个孩子，这个跟孩子的关系，就是。有的你姐妹嘛就觉得我自己为了孩子我做了什么什么，你看现在孩子有时候不听话呀，不怎么样啊，跟我原来预期想象的不一样，所以心里就特别不舒服，然后就心里积压很长时间，会有怨气呀，会有委屈呀，或者会觉得这一生全是为了孩子付出，自己牺牲的太多，就心里特别特别不平衡，是这种。其实这个问题吧，我是这样想的。有的时候呢，可能是为了孩子，但是你不能全为孩子想。你要是全为孩子想，你可能跟孩子交流过程当中，可能就会说出来，说你看我为了你怎么怎么样，现在我这样了，你还怎么怎么样？这样孩子心里他会也有会也会有负担，他会有压力，他会觉得哎呀，我父母为我付出这么多，然后我现在我做的不好。现在年轻人也不容易，他并不是说他想好就好，他并不是他不努力，而是这个社会大环境就决定了。再往上走很难，不能人人都达到满意。咱们呢，当父母的也不能把眼光老对着说走在前沿、走在高端那些人，咱们就想开了，孩子就是一个普通孩子。我是从小对我家两个孩子的呀，可以说是没教育。完，今天我跟我们家这个住的留学生孩子还交流这个话呢。完，那个孩子就跟我说，那个男孩就跟我说，他说不是说所有家庭都一样，所有的父母都一样，所有的孩子都一样，你的这个方法不一定适用于其他孩子。哎，我说对，是的。然后那个我可能就是对孩子也没有是什么期望，我小时候就是忙自己做点生意维持谋生嘛。猴哥，我们俩就一天始终是忙忙叨叨的，对孩子想法就是，哎呀，他今天能。不被老师说呀，能把作业完成啊，能正常健康身体健康，好像就知足了，就满足了，也没有想到说他将来要考上什么什么名牌大学呀，有什么什么特别好的工作，反正这孩子可能也是看我们俩特别辛苦，所以挺理解的，就一步步就正常的走过来吧。真不是优秀，不像有些朋友夸奖的说什么优秀，不是优秀，我觉得孩子就是正常阶段。然后还有跟孩子交流过程当中呢，前几年其实我儿子问过我说：“妈，你是不是都是为我们才出国的？”哎，我说不是不是，你可别这么想，真不是为你。我说一个是我自己想出来走走，想出来看看，我想看世界那么大，我想了解了解，我不想在原地就是待在一个地方，总是固定的一个模式生活。我是这个，所以这样呢，我家孩子他就没有什么压力。我们俩并不是为了孩子才走这么远的，嗯。哎，再回过头来吧，
我就是跟这位姐给我留言这个姐姐说一下，你呢把心态呢，我觉得没有那么严重。我听你说了，你家老公啊，应该他也是换到一个新的工作环境，没有原来那个熟悉环境了，工作关系啥的，还有各个职场之间的那些熟悉的人，可能情绪上会有一些波动。然后这时候你就多理解理解他吧，因为毕竟两个人到年老了60多岁也是个伴儿嘛。完了，你呢也别把自己就陷在家庭里头，每天就是，哎呀，你看为孩子、为儿子、为媳妇儿、为这个孙子啊、孙女啊，把全部精力都用到这上了。既然咱们从小在东北长大的，在那个东北那个环境里边也没接触过南方，我不知道你是不是。我小时候就很羡慕江浙一带的那风光啊，像这些几朝古都的那些建筑啊，还有那些人文环境啥的，我是非常羡慕的。我就希望你呢能走出家门去，累的时候呢跟孩子、跟儿子、跟媳妇儿说一下，不要说把这些怨气啥闷在心里头，自己很辛苦，然后他们还不知道，你自己心里还挺折磨自己的。就跟孩子说一下，你说我妈累了，我这两天我想出去溜达溜达，散散心，短出。现在疫情已经控制很好，国内，短出去走一周啊，或者是3天2天呢。或者是一天早晨出去，一周出去休息个2天，然后把这个家里所有事都放下，不去管他了。咱们到那个江南水乡那好好走一走，小桥流水人家好好看一看，多好啊！我觉得孩子也会理解你的，老公也会理解你的，就是让自己心情高兴起来，别委屈自己啊！因为你委屈自己的时候，心里就会产生很大怨气，这个怨气越积压越严重。严重了可能会影响家庭整个这个和谐，也会影响自己身体健康啊。反正我就是也不会怎么劝人，我就是就我的想法说一下。哎，哪个人哪个家庭都不容易，都有这些鸡毛蒜皮的事儿，这很正常，就看自己怎么对待了。好，这时间不短了，我今天就说到这儿吧。我也不知道我这个解答呀，姐姐满意不满意啊？然后还有以前给我留言的朋友，如果你们有机会看的时候呢，也算是对给你们提的问题有了一个回复一下吧。然后虽然回复的不好，但是我也请大家多留言，讲讲自己的处境啊，尤其是俺们50多岁、60来岁的人，现在正到了这个生理更年期的时候。情绪上会有很大的波动，也会产生有的时候可能会想一些稀奇古怪的事儿。我发现我自己都是，我这每天忙碌起来吧，我会忘掉以前很多烦恼；如果一空闲起来，我也会自己就是不由自主的就产生一些焦躁情绪，然后就回想起来什么什么不如意的事儿，那样就把自己情绪搞得很糟很乱。所以现在我每天很忙很忙的，我也尽量的，就是以前的过去那些不愉快的事，只要什么都不想，我只往前看。啊，我不知道我这个方法对大家、对这些姐妹有没有帮助。好，行，谢谢，我今天就说到这吧。好好，谢谢啊，谢谢，谢谢，拜拜。